嘿嘿，我买了一栋别墅，一起看看吧。到了，把车塞进车库。开第一人称看看整体吧。七嘚嘚在睡觉呢。来看一下内部吧。这里是一个海洋球小泳池。这边是客厅，再过来就是厨房了。冰箱里面什么都没有，去二楼看看吧。一进来就是厕所，两台洗衣机，两个马桶，跟七嘚嘚一起拉看看谁拉的臭。浴缸、卧室，七嘚嘚睡得真香。两个吊椅，瑜伽垫，七嘚嘚可喜欢练瑜伽了，必须安排上。两个学习桌，阳台，跟七嘚嘚。